讲到这个，我先针对光碟案讲一次。光碟案那是我在大陆的时候，我还去找过陈友豪，然后台湾的一些立委那时候有到大陆来找我，然后就说，因为他们很想还要翻盘，因为那是刚发生319枪击案，刚选举完没多久，所以说他们找到我以后，希望我能够看能不能顺势再把它翻盘一下，答应就给我100万台币啊。啊，我也是为了收那100万台币啊，我就制作一个四分棒的光碟。我是杰爸，我是米奈，欢迎来到我们第一期的节目啊，奇人异事的单元。那今天我们邀请了我们第一集的这个重量嘉宾呢，他是曾经涉及319陈水扁枪击案的一个曾经的犯人啊，如今已经改过自新了。在狱中，他经历了非常多的事情，从对枪的认知到对生命的改变。在这个节目中，他将分享他在监狱的心路历程，以及对于枪的认知和理解，同时他也忏悔他以前的行为，甚至爆料当年大家信以为真的事件。除此之外，他还会从佛法的角度探讨人性、生命和信仰的意义，或许会让你对生命和信仰有着更深刻的体悟。让我们一起聆听这位特别嘉宾的故事，从这个故事当中摄取力量和启发。欢迎来宾唐水扁先生。2004年3月19号，一颗子弹震撼全台。凶伤疑似制造人唐守义日前在厦门落网，下海录制了光碟来翻供，强调凶伤根本不是出自于他之手。阿扁身上的弹痕，绝对不是我的枪弹所能造成的痕迹。陈义雄本人，绝对没有在开枪的乐趣出现过。大家好，我是唐守义，59年次生的啦，然后现在刚好53岁了。最后一次出现在荧光幕是我从大陆服刑，然后被霹雳小组从大陆押回来，那个时候刚好就10年前左右了。我在大陆被关押4个月啊，然后台湾服刑8年多啊。大陆监狱跟台湾监狱真的是差很多啦。其实大陆看守所很好关啊，不是那些通缉犯被抓到说大陆不好关，其实他大陆很好关啊。为什么好关？基本上我们台湾不太管你啊，然后生活上也比较给我们自由啦。唯一的最不好关的情形就是他那个饭菜真的很差。我们每天早餐就是吃一个酸菜，然后配稀饭，每天都是一样的哦。然后中餐就是冬瓜汤配干饭，每天也都一样。然后晚餐也是一样菜，反正就是基本上每天都是一样的，这个我们台湾人有点受不了了。那大陆人他比较能习惯啦，我们台湾人一般吃香喝辣习惯嘛。啊，为什么那些通缉犯都会说大陆不好关？其实我们的目标都只有一个，就是希望能够早一点回台湾，因为我们在那边关是不算刑期的。你在那边关10年，回台湾也不算刑期。像我在那边关了4个月，这4个月是不能算刑期的。我当然希望回台湾啊。你再好关，我也不希望在那边浪费时间啊。我再回台湾，我有刑期可以算啊，对不对？一般人对大陆比较陌生，大陆监狱哦，可能你没办法想象，我们床底下，我们都还放手机耶，我们床底下都还有藏手机，我们晚上都在拿手机偷偷打电话。他的厕所有私教，所以说大陆还比较人权呢。那我的手机怎么来的呢？我的手机也是我们上一任台湾人交接给我的。然后是谁交接给我的？在我上一任是有26个诈欺犯啊，那个时候做诈欺的，他们行情真的很好，然后24个男的，2个女的。我们放空场是在篮球场嘛？你看到那个放空场，他只放台湾人出来啦。那26个放出来，再加上一些台湾人，加起来30几个。我们站在放空场，你没有办法想象，每个人都在剥槟榔啦，在大陆，每个人都在吃槟榔、抽烟，都抽疯的香烟呐。那是我当时看得到的。那这些东西从哪边来的？都是狱警带进来给我们的。所以说，你说大陆难关吗？大陆真的不难关。就是因为它不算刑期，当初我也很困扰啊。那时候我想说，我不知道怎么样才能让我早一点回来。后来我突然间我就想到一个办法，我就打电话到那个《苹果日报》《自由时报》，我打电话到台湾的那个报社，我跟他说台湾那个通缉犯哦，在大陆落网，唐守义在大陆落网，然后现在关押在厦门看守所，他的目的是希望他能够早一点引渡回台湾呐。就是因为这通电话我打过去以后，一个礼拜马上把我引渡回台湾了。那个时候，典狱长还跑来问我说：“哎，你是唐守义哦？我怎么不知道？那名字明明就写唐义啊！”当初刑事组哦把我抓到看守所的时候说：“他说唐守义为了你的安全起见哦，我建议名字先把它改一下，然后就中间省略叫唐义哦，因为你是属于有点政治问题啊，所以说
为了安全着想，我说问我同不同意，我说可以，他就改了的名字，就改叫唐毅。所以说，连典狱长看到新闻说台湾有个唐守义通缉犯哦，319枪击要犯那个通缉犯在厦门被抓，然后他看到这个新闻以后，然后跑来问我，典狱长都不知道我是谁人呢？在台湾是不可能发生的啦。所以说，他们那个管理制度非常的可见一斑的啦。我只能说可见一斑的啦。做到每天那边卖枪啦，靠卖枪为生就够荒唐了，我觉得。何况我后来还卖药。那我就事论事啦，啊，因为子弹确实是我的，也不是造假的啦。啊，陈水扁他不是自导自演的啦，那是真的。我子弹打出去也就是这个威力，就像我们自己的枪，我们当然知道它的威力到哪边，射出去的弹道是如何。我自己在家，我说实话我也没少打过啦。子弹都自己各方面我都自己生产的嘛，所以说为什么朋友说我像卖枪像量贩店，我自己都不知道我卖多少枪，直到我被检调小组抓的时候，人家说啊你不一定知道案情，其实我知道案情，因为那时候我每天在监狱刑事组，台湾刑事组每天专案调查小组每天到监狱把我接出来，然后白天把我动到警察局里面去，然后我每天在那边吃便当、吃槟榔、抽香烟，每天就是招待我吃好喝好，然后我家人全部都来陪我。真的是如此，足足有半年。那，目的是什么？就是调查，他就希望我能够调查，我能够配合。然后我就把我的下线，我那时候当时下线有十几个嘛，我才知道我陆陆续续追回的枪，我才发现说我不知不觉中我做了100多支出去了。我也是抓到我才知道，不然我自己不知道我卖那么多枪。我这因为那时间上问题，我也没有再算了。其实事情过那么久了，事过境迁哦，我都写一本书啦。我在监狱用了几年时间，我写了一本十几万字的书啊，就是写那个自传，包括整个319的过程。所以说，我们个人自传没什么好谈的啦。但是我把那个整个319那个细节全部都写得很清楚。我为什么会做枪？当初犯案现场，然后检调小组带我去做了那个什么动作？然后包括我在大陆服刑遇到什么人？然后大陆的当官的跟我交代过什么话？其实都有的，但是这边因为太长，我就不赘述了啦。是我当时有想过，但是现在不想了。宗教信仰问题哈，我觉得说我不应该再去淌任何浑水啦。真相真的只有一个啦，但是因为319枪击案，真的还是信者恒信，不信者恒不信啦。所以说我跟人家讲说，其实我没有污蔑陈水扁，陈水扁他们也没有诬赖到我，确实枪是我做的，枪跟子弹都我做的。然后最主要那个人也确实是跟我买的。如果你今天说找不到那个人，那还没话讲。最主要就是说，半年我配合调查，所以说整个过程我也不需要为我自己添帽子啊。讲到这个，我先针对光碟案讲一次。光碟案那是我在大陆的时候，我还去找过陈友豪，然后台湾的一些立委那时候有到大陆来找我，然后就说，因为他们很想还要翻盘，因为那是刚发生319枪击案，刚选举完没多久，所以说他们找到我以后，希望我能够看能不能顺势再把它翻盘一下，答应就给我100万台币啊。啊，我也是为了收那100万台币啊，我就制作一个四分磅的光碟。阿扁身上的弹痕，绝对不是我的枪弹所能造成的痕迹。陈义雄本人，绝对没有在开枪的乐趣出现过。然后我请朋友把他带来台湾，啊，但是那里面讲的都是就真的都是假的。我是为了钱而做啦。我说陈水扁自导自演啦，然后陈水扁那两颗子弹是自己做的啦，那枪伤是自己搞的，其实不是啦。所以事后我出狱的时候，我有写一封信，亲手交给陈志忠，然后我还顺便跟他道歉，我说当初我为了钱污蔑陈水扁呐、啊。枪在我的定义啊，就只是好玩而已啦、啊。然后当初改枪不是为了要卖，当初改枪纯粹就是为了好玩。然后因为自己做枪嘛，然后慢慢的越来越精密了，然后技术性越来越高，然后做枪做到一段时间越做越好的时候，人家就跟你买了嘛。其实卖枪纯粹就是为了兴趣，卖枪真的是我做过偏门行业里面最难赚的，然后被抓到以后刑期判最重的，因为我卖一支枪啦，3万到5万不等啦，3万卖朋友，5万卖那个外人嘛，那我本钱也要8000-9000块，一支道具枪都要4000多块啦，我加枪管加子弹加在一起，我们还不算工钱的话，本钱都要在8000块到10000左右，那我卖朋友卖一支卖赚2万块，就算我做了100支我才赚200万而已呢，我用2年时间给你赚了200万呢，结果抓到要判10几年呐、啊！那时候我后来还有贩毒嘛，我贩毒2个月就可以赚到这些钱了。我说实在话，我根本搞枪搞那么久，但是我后来贩毒也被抓了，也没有被逃了，也没逃过。枪支的管制
主要是针对所有的人呐、啊，就是说所有想去做先放科，或者是说想改枪的人，让他并没有这个机会啊。管制枪是有必要的啦，因为改枪说实在也不难呐、啊。有些人他换了一根枪管呐、啊，那改枪管就容易了嘛，换一根枪管他就可以打了，只是威力大小那我们没差嘛，但是就可以变成一个有杀伤力的枪了、啊。但是今天如果没有道具枪，或者是没有玩具枪的管道可以买的情况下，他想改也没办法改啊。今天好人拿它叫防身啊，那坏人拿它呢？而且今天如果要防身，你带这个出去，人家看到就跑了啦。好人看，坏人看到都跑了啦。哦，就没有防身的必要了嘛，对不对？还是有必要管制啊。如果真的需要，或者是就比如像原住民啊，他们有那个猎枪啊，就还是要持枪证啊，还是需要管制的、啊。只要合情合法，一样可以开放嘛。看用途啦，就是说。如果这个人当事人他有打猎的用途，一样可以去申请执照。我相信台湾应该目前也是这样子在做了，也不是说完全禁止完全的管制啊。因为据我所知，有人有散弹枪啊，双管散弹枪啊，只要有牌嘛，虽然牌不好请，但是毕竟它也是一个管道嘛。那相对的，如果想要一些空气枪啦，或者是一些有一点点杀伤力的枪的话，我认为还是要申请牌照，国家管控一下会比较好了。主要还是要顾及大众的观感。我相信玩生存游戏的那个枪支啊，不就是电动枪，要不就是瓦斯枪，只要是不打火药的操作枪啦、啊，基本上那个想改也没办法改啦、啊，那个是没有办法改的啦。那如果今天政府要管制这一方面，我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意见啦。但是在完全的明文禁止的情况下，先去了解一下什么枪是可以改的，什么枪是不能改的。如果你一竿子打翻一船人，有的时候这些老百姓他也有选择自己玩游戏的权利嘛。哦，如果在合情合法的情况下，没有杀伤力的情况下，我是认为说还是可以去国量的开放。主要是政府他要有一些相关部门的专业的人知道说哪一种枪是可以改的，哪一种枪是不能改的。要不然有一些厂商他为了赚钱啊，他还是生产一些，比如说我说像金牛座那个枪很泛滥啊。他还是刻意去做那些枪出来卖给人家，现在能改的也只有那种枪啊，对不对？那我从来没有看过，也没有听过任何人说空气枪、那个瓦斯枪可以改的，我倒没听过啊。因为我有道具枪可以买，我有金牛座的枪可以买，我买瓦斯枪来改干嘛？对不对？所以变成说我生存游戏的玩家，我就只能玩生存游戏啊，对不对？如果我今天真的要改枪，我就跑去买金牛座啊，是不是？所以说还是要靠政府去先去了解啦，要禁止之前先去了解嘛。说实在话啦，政府方面想要了解这也很容易啊，就花个十分钟、二十分钟就可以了解了，不是要你花一两年时间啊，花个十分钟、二十分钟就可以看得到了。至少让人家觉得说，政府还是要对任何方面还是有一点专业度，不要那么盲目嘛，就认为说玩具枪就全部都可以改，其实不是这样子。那个生活，那个我简称四个字叫做颠沛流离啊。其实我在跑路那一段生活，我还带了几百万过去啊。这六年多来，我都几乎都没有在工作，我也是到大陆也是吃喝玩乐。但是其实那个生活真的很颠沛流离，因为我一直在换环境，因为我不想在一个地方待久。今天在通缉的情况下啦，你走到哪边你都怕被抓嘛，你吃东西也不会香啊，你睡觉也不会安稳啊，那种生活有一种无形的压力，你交朋友也不可能跟他交集，也不可能跟他谈心啊。我甚至在外面都用化名啊，你想这种生活到底有什么意义？那将来前途在哪里呢？所以那种生活就是真的是颠沛流离啊。后来被抓的时候，我还真的是吐了一口气，你知道吗？到了后面我钱花的差不多的时候，我就做早餐了。我有在卖早餐，我在大陆有开早餐店，生意还很好。啊，后来因为某某原因，我就跟人家打架，然后不小心把人家打得头破血流，结果被人家告，我才被警察抓的，在那边大陆被公安抓是这个原因的。我那时候是想说打算逃一辈子啦，对啊，那时候也没有想过将来的问题，就是能跑多久算多久啦，那个时候是这样子的。因为人在监狱里面哈，我说过我每天都想死啊，然后无意中看到一本佛书，我就说啊，那就是先找一个心灵上寄托嘛。其实监狱里面哈，现在都管理制度方面真的做得很好，社会上难以去想象啊。经常有那个教化师、宗教团体，基督教的啦、佛教的啦、道教的啦，到里面一直在宣扬那个他们的教法、教义。我们经常在里面上课，我们不只在监狱里面，每天都在那边做工，不是哦。经常有一些外面的那个教化团体啊、老师啊，然后进来办一些活动。
哦，监狱里面活动真的很多啊，有写作班啊，有读书会啊，有什么班什么班什么班，真的很多啦。甚至有一次我们在监狱里面，摊贩把那个可丽饼的推车直接弄到我们工厂里面哦，现做我们工厂120几人，一人做一份啊。我这一辈子第一次吃到可丽饼，也是在监狱里面吃的。所以说，你说现在教化工作做得很好，他对，而且对犯人的那个生活上，现在主管都不敢跟受刑人大声说话，是真的，态度都很好了。现在监狱的那个主管素质都很高，在这种环境下，但是生活上真的确实是很无聊了。然后我就开始真看一些佛书，然后从此以后我就开始越来越相信佛法嘛。啊，最主要我而且是想求的一个心灵上的寄托。那慢慢的、慢慢的，在这八年多来，我就是因为接触佛法，我在里面观。然后我每天都学习，然后就开始练看书写字。我觉得人生要有希望啊，人生才开始有希望，不是要有希望才开始真的有希望。所以我出狱了以后，这几年来我都在那个台南那个道场做志工，做全职的，不是做兼职的。我就没有工作，我也不工作，我也不需要工作，是实在话。但是我不工作的情况下，我就整天就是我就是在道场里面服务做志工，然后每天跟着道场一些师兄师姐们嘛，然后到处去做一些关怀。还有去下乡去做一些布施，然后没事还放生，基本上这就是我现在生命上的全部，也是我觉得我这一生中最充实的时候，是真的。我那大陆的日子哦，真的很凄凉啊！我在大陆的生活比监狱的生活还要难受，至少监狱在我让我感觉是很安定的，他有期待嘛，我可以期待说我七年关个七年八年会出来，但是在大陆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被抓，差别在这里。心里面就是说万法唯心造啦，心里面那个想法才是你今天觉得你在天堂你就在天堂啊，你在地狱你就会觉得你在地狱了，不一定说真的环境变成这个样子。所以说宗教能够让我们彻底改变我们的心境啊，很多都会联络。我跟你说哦，我们监狱里面旁边那个受刑人啊，老婆都没有我们那么亲啊，24小时天天黏在一起的啊，从来都没有分开过嘛。你想十几年来吃喝拉撒都在一起，当然会有感情啊。那出去了以后一定是会相催嘛，啊，但是你可以过滤嘛，就是因为这种我们彼此都在共同生活下，这个人有没有一些心眼怎么样，我们很清楚啊。所以说你会去选择会去交，也是你自己的价值观认为说这个还是可以交往。所以但是因为我们的整个生活都在监狱那么多年了 啊所以说出来以后大家会陆陆续续放出来嘛，都会找啦，也是都会找啦。但是我们会告诉他说，你要买钱哦，卖锤挖啦。还是有人总是在社会上总是会碰到一些困难啊，不是借钱的困难，总是碰到一些纠纷，然后一纠纷他就想说，他认为我以前有在做这个嘛，然后就算我现在不做了还会认识一些人嘛，然后我就跟他说我现在已经不再去碰这个啊，你也不要找我啦哦啊，如果你要找我的话我可以帮你找人，我们去帮忙你去跟人家好好讲可以啊，但是不要带东西啊。做志工这一定要做下去啊！啊，其实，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一直在付出的时候，其实心里面有的时候也会郁闷啊。为什么郁闷？因为有的时候我们付出的会觉得自己得到了没有成回报，但是这个自己慢慢调试啊。啊，加上做这些长期志工也是要经济上面也要考量啊。我也是很省吃俭用，过得也拮据，但是至少我心灵是很轻松，而且是觉得很开心的。在服务众人的情况下是很开心，只是会因为时间长，有时候还是会懈怠啊。加上社会上还是有一些情绪啊，我们在学佛就是修炼的，就是这些自己个人的习气要慢慢的去改善了、啊。哦，凡事都有因果啦，已经做了，也没有所谓的后悔了，因为后悔也没办法嘛。所以我就想说，以前做错的，我是不是可以利用现在做任何事情来弥补啦？每件事情我都觉得很后悔啊，但是其实它都可以弥补的啦，就是慢慢的改善，就是说做志工嘛，然后去照顾一些人，然后慢慢的跟这些人混在一起的时候，跟我以前的生活都完全不一样啊。以前那个大家在聚在一起的时候，晚上吃喝玩乐，然后谁又就每天好像都有很多事情，因为要不这个跟谁玩给，那个跟谁玩给，你每天忙，然后规划急完，每天急完不完啊，对不对？每天都在急玩，这个又要吵跟那个谁玩 gay， 那个谁跟谁玩 gay， 我每天带枪，而且我是火力组的，每天我都要带枪，然后每天跑过来跟我借枪，真的没完没了，真是没完没了。要不是说子弹自己生产的，他们到处开还没关系啊，有没有？
说实在说，你说后悔，因为事情已经过了，没所谓后悔。要不是经过以前这些事情，我也不会现在想那么开了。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他的生活方式啦，啊，说也不一定会听，但是还是可以建议一下，就是说每一个人心灵上还是有需要一些自己的信仰啊，有信仰的才会改变啊。我觉得是信仰任何宗教都好了，基督教也很好了，因为这次也是我在那个监狱里面看到的，虽然我们在监狱里面都是凶神恶煞，但是信仰基督教的人，基督教的人进来教化的时候，每次都是十个八个的进来，就是唱歌跳舞的，那也很欢乐啊。至少那个当下我们忘记我们是在监狱啊。但是如果我们今天有个信仰的话，信仰深入的话，你会慢慢的改变啊。那我希望每一个人都有个信仰，就是信仰不一定要有宗教啊，你可以说信仰你做善事就有好报就行了。我就是最标准的嘛，你说我就很怕因果，就我当初这么多坏事一个也没落下啊，卖枪没赚到钱，没赚到什么钱，然后还被判了十几年，然后贩毒也被关，对不对？你觉得想想划不来啦。事实上我赚那个几百万啊，你要是叫我去关一年给我一千万我都不愿意关啊。因为失去自由，我觉得自由真的在里面其实也不像我讲的那么愉快哦。一个人整天被那个在关那个笼子里面的时候，跟十几个人在一起吃喝拉撒都在一起，其实是很痛苦的，非常的痛苦。而且我们在设防里面，十几个人关在里面就像烤箱，这是我没有提到的，像烤箱，我们大小便都在同个地方，我们睡觉里面全部都是那个大小便的味道。一间厕所十几个人轮流上厕所都没停过的，从来不会有厕所空的时候啊，一直到睡觉之前。你想嘛，那个整个环境里面像烤箱又闷，太阳底下是38度，我们房间都到40几度了。你想人家在里面那个心里面那种情绪你怎么睡？那个加上那个味道加上那个湿气全部都混在里面，没有谈到而已啊。所以说我们还是尽量不要去做违法的事啊。收获是没有啦，如果有任何疑问的话你可以在上面留言嘛，如果有时间我要跟你们回答的啦。哦，任何问题都可以，包括我的感情方面、啊、我觉得唐先生整个故事啊，他真的是非常的精彩，因为在我们那一段时间来讲，其实是19年前的时候，其实在那个时候你大概7岁吧，差不多差不多，因为你现在是27、28，对，27，那你看你减20年好了，那时候你大概是小学1年级，嗯，那个时候我大概是国中1年级，国中2年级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大家对这个新闻，在我们这个年纪觉得说，哦，好像发生了一件很大事情，但实际上，你应该对那个时候的这个资讯是没有反应吧？你有知道这件事情？我知道有这件事情，我那时候小时候我就知道这个事情很大，但其实我对这个件事情的理解并没有那么深刻，我只知道哦，有人中弹了，好像是总统，对，好像很严重，对对对对。但是你看，在我们当年知道这些事情到现在已经事隔了20年，当年的执政党或当年的这些事件的所有的人呢，其实都已经基本上已经换过一大了。对对对。但我觉得从这个我们讲他叫所谓的更生人，得到这些生命的启发，或是他认为目前年轻人该怎么做，我觉得这是对我们讲非常正向的。而且在整个分享的过程当中，可以发现就是教化的部分呢，真的其实是会在很漫长的监狱生涯中带给他们非常大的影响。对对，那我们也是也要跟各位观众呢说分享这一集希望我们可以有一个更客观或者是更保持着猜忌猜疑的一个心情去面对任何事情，不要就是说有时候媒体给我们什么资讯我们就觉得它就是真实的，或者是别人告诉你什么你就相信它，很多还是要透过自己的这个判断或者是理解去完善你每一件的事情。没有错，我们很开心这一集呢可以请到唐先生参加我们奇人异事的第一集的节目，非常感谢他的参加，带给我们各位观众这么多的一些非常精彩的故事。我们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下一集奇人异事再见，拜拜。